点亮创意，玩转制作。音效是短视频的点睛之笔，加入合适的音效可以让你的作品更加生动有趣，而没有音效的点缀则会显得单调乏味。那么在短视频中，音效有哪些类型，又该如何使用呢？今天就来告诉你。短视频音效可以分为环境音效、动作音效和综艺音效。环境音效就是指自然、城市等任何环境背景中的声音，比如风雨雷电、虫鸣鸟叫、街道和人群的杂音等等，可以立体生动地呈现现实场景，渲染环境氛围。比如这种音效就可以表现苍凉悲壮的氛围，而这种音效则会带给人清新自然的感受。动作音效是真实生活中的动作发生，可增加短视频的真实感和氛围感，还能带来独特的戏剧效果。比如空旷房间的脚步声，可以增强悬疑氛围；放大的心跳声，则可以表现出主角紧张恐惧的情绪。这些音效的使用都能大大提升用户的沉浸感。综艺音效则是指综艺节目中常见的音效类型，通常配合动画来使用，让视频更加生动活泼。比如可以营造热闹的氛围感，增添滑稽幽默的色彩，还可以让短视频更有动感和活力。音效除了能为短视频增加氛围感，还能表现人物的心理状态。比如通过清脆的自行车铃声展现主角轻松欢快的心情，而雷雨声则表现了人物震惊和崩溃的情绪。这些精心加入的音效可以将人物的心境外化，把用户带入到人物细腻的情绪之中。短视频是一种视听结合的艺术形式，我们不能只注重画面的表现技巧，却忽视了声音的作用。加入丰富的音效，不仅可以让你的短视频更加立体生动，也可以让用户心随生动，感受到作品独特的艺术魅力。